怒，怒字共9筆。第一不撇點，第二不撇，第三不橫，第四不橫撇，第五不捺，第六不點二，第七不斜勾，第八不點，第九不點。上下結構。怒的字義：生氣、氣憤、怒色、怒時、怒斥、怒罵、息怒、氣勢盛、怒土、怒火、心花怒放。中國少數民族，主要分布於雲南省。怒族。譴責：若不可教而後怒之。怒的詞性分類解釋：動詞，氣憤，生氣；喻，怒真，憤怒。淮南子，天文，怒而觸不周之山，天處節，地為絕。唐，杜甫石壕吏詩，吏夫一何怒，婦啼一何苦。譴責：韓非子，吾道，今有不才之子，父母怒之忽為改。禮記，內則，姑教之，若不可教而後怒之。漢，鄭玄著。怒，譴責也。名詞，憤怒的情緒。喻，修成怒。論語，雍也，不遷怒，不過。形容詞，氣憤的，憤怒的。喻，怒氣沖天，怒火攻心。強健，雄勁。後漢書，卷67，黨傳，賈標傳，賈氏三婦，韋節序怒。唐，段成式有陽集左續集，卷5，子塔記，吾道子白晝地獄變，不力勁怒。聲勢浩大，勁急。喻，怒濤，怒潮洶湧。副詞，皇城。喻，心花怒放。莊子，愛物，草木怒生。奮發。莊子，逍遙遊，怒而飛，其翼若垂天之雲。唐，韓越燕河南府秀才德生自私，怒起播乳轄，引降吐亨郡。